各位铁粉好，我是 Bogan， 这是新手系列迈向2100分的第四集，从1100迈向1200，这集就让我们来讲讲俄罗斯防御中新手们最常见的开局失误，让我们直接来看对局吧。本盘对局我是白色，我架起王权兵，这位巴西新手走的就是标准的俄罗斯防御。俄罗斯防御又可以称为彼得罗香防御，是前世界冠军彼得罗香所走火的防御。他什么思想？如果白方走出最强硬的骑士敲15的话，未来黑方准备就要一波互相伤害。但是为什么这边我说的是未来呢？因为如果现在立刻互相伤害的话，就像本盘对局，白方的我就可以立刻出皇后，随时给他牵制或闪击。而这里比较常见的选择绝对不是立刻互相伤害，而是小兵先赶骑士，等骑士闪开再进行互相伤害。因为就算皇后给个牵制，黑方可以安全过关，只要小心不要让黑方发生新手第二个常见错误，被牵制就完蛋。千万不要走出小兵敌伍，黑方可就瞬间损失骑士咯，是吧？黑方这里其实很简单，简单一个皇后一骑是不是就安全过关了？就算白方用小兵打骑士，黑方一个闪开，白方顶多只是交换，可没有获得咯，是吧？但是这位巴西新手却没有走出这常见的开局选择，而是看到我白方敲兵之后，就迫不及待的立刻互相伤害。实战对局，这个也就是新手最常见的失误之一。这波互相伤害其实对白方来说是很开心的，黑方可是有问题的，因为白方只要立刻补上一步后一护，各位看看这什么东西，这是不是随时闪击带牵制呢？黑方如果这只骑士敢闪开的话，白方的我可就瞬间闪击将军抽皇后，是吧？可能这里就会有观众好奇，那如果一开始这里黑方给这只中心骑士生根，走出小兵第五呢，黑方不就骑士安全，不担心白方闪击吗？跟各位铁粉们说，这个就是错觉，白方依然可以用小兵第三对这只骑士施加压力。如果黑方闪骑士，白方依然是闪击抽后，可能就会有观众继续想说，如果黑方这里不闪骑士，而是选择继续互相伤害呢？如果白方敲骑士，黑方岂不就敲骑士吗？跟各位铁粉们说，黑方如果敢使用 F6 互相伤害的话，可就出大事了。因为白方只要兵敲骑士，黑方如果敢兵敲骑士的话，白方就利用这个，在开局阶段下把 F 兵飞起来，暴露出这条斜线，我们在中文就称作傻瓜斜线。只要这个傻瓜斜线暴露，对手的后就可以对这个斜线施加疯狂打击。好比像这种后 H5， 我问各位，黑方是不是尴尬了？如果敢挡兵，白方岂不就瞬间将军抓双，黑方直接损失一个完整城堡？那如果不走兵，而是选择飘王，那黑王岂不就永远滞留在中心，可就完蛋了。也因着这些所有可能性，导致于黑方根本不敢给这只骑士生根，他只能硬着头皮走出实战的后一期。这位巴西新手他想什么？他想说，我的后就是会获得骑士，他就利用这个牵制，用这个牵制看准我的白后没根，走起小兵第六，想说就可以得回我的骑士。确实没错，白方不会获得武器，但是白方会获得一支兵。哪支兵呢？就是这支第六兵。怎么获得？利用这手给骑士生根实战对局，小兵第四，轮到黑色，黑色要不要吃？你不吃，我可就要给后生根的哦。只要我后生根，我的骑士可就可以动咯，是吧？实战，黑方交换，白方敲过去。对局至此，黑方虽然没有少武器，但是已经少一支兵了，而且黑后还挡住了黑方的黑格主教复活的速度。白方的我可是多了兵，又多了出子效率。黑方想说，赶紧抓回我的一五兵，走出骑士 NC6， 两个人威胁我的一五兵，我立刻复活主教，顺便给个牵制，顺便准备换位置。轮到黑方，黑方想说赶紧解除牵制，这里
其实我应该小心应对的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实战我走得很自然，走了一步换位置，看起来没什么问题，但是其实白方是有问题的，黑方是有机会把这只兵给免费拿回来的。怎么拿呢？就是利用这步直接长换位。这种长换位不是实战找法，而是我跟各位观众讲解。因为这个长换位之后，黑王安全了，白方这个兵可就两个人抓咯，白方是不是该保护了？如果白方选择保一万保护的话，其实黑方这里完全可以选择骑士拿回兵。为什么？这支兵不是两个人保护吗？为什么黑方可以拿呢？因为看准了白方底线没有逃生路线，只要骑士敲兵，白方如果敢主教交换的话，黑方很简单，直接保敲主教，就问你这只骑士要不要敲。如果白方真敲了，一波操作，各位就会发现黑方是不是底线门杀了，是吧？那如果我们简单再模拟一下，如果这里黑方看到白方不选择交换主教，而是选择交换骑士的话，只要一波操作 QQ 保 Q 主教敲主教，同样逻辑，白方这只主教依然不敢敲，因为会被底线闷杀。那这样子，如果白方给他找个逃生路线，不管怎么走，只要主教回家，黑方岂不就拿回刚刚的损失兵了？所以其实在实战造法，我这里其实不应该短入堡的，我应该谨慎的先给低万格有个人看着，小心被底线闷杀，好比走出这步骑士 NC3。 看看这手棋，只要走出骑士 NC3， 我们简单模拟，如果黑方用我刚刚的推荐计划，准备就要骑士敲咯，是吧？但是因为底线已经看着了，白方可以立刻复活主教。因为黑方如果在使用刚刚的获得兵计划，只要一波操作，我们简单就能发现，哎，好像没有拿回兵喽。而且现在黑方可就损失一支武器了，是吧？那可能就观众会说，如果反牵制呢？各位，没戏的。黑方这个反牵制，白方可以立刻化解，就是保持多一支武器优势，就是利用这手主教交换，交换主教你吃不吃？你不吃就是损失主教，你一吃的话，白方瞬间长换位，保打王主教回撤，是不是就多了一支白方的武器？所以，因为这个可能性，导致于黑方根本不敢敲这支兵，那代表黑方就是少一支兵了。然而这些造法我们双方两个人都漏看了这关键回合，所以实战我没有选择出骑士 NC3， 而是选择换短位置，黑方却也没有针对我的一五做计划走出长换位，而是走出一手不知所以然的小兵 H5。 各位观众们，这什么东西我还真不知道耶，既然我不知道，我就按照观念骑士赶紧复活。现在我是不是就看住低万格子了？黑方可就无法拿回兵喽，是吧？然而这位巴西信手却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开局阶段下没有任何补偿的少一支兵可是很严重的，于是他居然走出了这步小兵 F5。 各位新手们，就是说你，就是说你，你是不是忘了一个规则？你是不是忘了一个规则？没错，就是白方可以敲过路兵，吓到了吧？就是说你根本忘记规则了。白方一敲过路兵，黑方是不是兵形直接支离破碎了？是吧？于是黑方很无奈，选择 QQ， 我就骑士 Q。黑方想说赶紧换位置，王在中心太危险了。轮到白方的我当然可以选择这支兵赶紧交换掉，以免还给白色。但是我知道我对面对手是个妥妥的信手，从他俄罗斯防御的操作就能理解到他就是位信手。于是我走出了这步主教局五，做啥呢？就是看这位信手抓双能不能看见。新手常见错误第三集，我相信他看不见。他果然没让我失望，走出了兵桥兵，
是吧？我祖母叫一枪，直接抓伤对手，试着挣扎。既然我已经确定抓伤多武器优势了，我就把他全家换光光，多了半只城堡。只要多半只城堡，我们就加快看下去。对手试着挣扎，但是不管他怎么挣扎，我就是多他半只城堡。这个残局，黑方只有等输棋或是自杀。我们加快看就能发现，黑方不管怎么挣扎，我继续牵制，准备要对这个主教施加压力。黑方挣扎，我直接牵制获得主教。对手试着再挣扎，我一敲，对手看到这里受不了，直接投降。